火力军是真绷不住了。有消息称，俄军新兵到了前线，平均存活时间只有区区20分钟。从签下卖身契到变成一具冰冷的尸体，最快的记录仅需要10天。看到这个消息，很多人第一反应肯定是这又是美欧媒体在搞舆论战，肯定是乌克兰方面放出的烟雾弹。但火力军负责任地告诉大家，这些听起来像恐怖片一样的极端伤亡数据就是战场现状，甚至这些数据最初的来源根本不是乌克兰，而是俄罗斯自己。那么俄军新兵究竟经历了什么地狱副本？乌俄战场上，俄罗斯老兵又去哪儿了？这件事的起因是一篇发表在美国外交政策上的文章，作者是牛津大学全球史教授彼得·法兰克潘。这位教授在分析这场漫长消耗战的时候，没有用什么美欧视角，而是直接把俄罗斯本土右翼军事博主的老底，也就是那些著名的 Z 频道。这些亲俄的战地博主可以说是俄罗斯战场上最直接的观察者，他们本来是极度狂热的帝国主义者，天天盼着大俄罗斯横扫一切，结果到了前线一看，心态直接崩了。面对俄军高层那种把人当耗材的低劣指挥，这些博主气得每天在社交媒体上破口大骂，直接把新兵群体面临的灾难抖了个底朝天。按照这些 Z 频道博主的爆料，那些被派往最前沿交火线的新兵，也就是俄军所谓的零地带，只要踏入这个区域，新兵的生命就开始进入倒计时。而亲俄军事博主加上美欧情报机构的综合评估显示，极度缩水的速成训练导致这些新兵根本不具备任何战场生存常识，从穿上军装到送进死亡流水线，最快只要10天。结局大家也能猜到。曾经参加2014年顿涅茨克机场血战的阿列克谢·卡尔加波尔采夫在自己的频道里发出明确警告，如果再这么毫无底线的把人当水蒸气一样蒸发掉，到了2026年秋天，克里姆林宫只有2条路可以选，要么被迫低头去和谈，要么就冒着政权崩溃的风险再次发起全国性的强制大动员。那么问题来了，俄罗斯这条让无数新兵有去无回的死亡流水线到底是如何运转的？根据俄军前线战俘的口供，俄罗斯地方政府的征兵文件以及独立媒体的深度调查，在俄罗斯，新兵从入伍到前往前线已经成为一条由国家官僚机器打造的屠宰线，他们能在极短的时间内把大量根本没摸过枪的民众强行转化为前线阵地上炮灰。第一步就是契约诱捕与行政施压。俄罗斯为了维持摇摇欲坠的战线，同时又不敢轻易触发动员，只能提高金钱价码。现在新兵签字费的最高额度已经一路狂飙到了8万美元，同时还会附带最高14万美元的债务免除。对于莫斯科或者圣彼得堡的富人来说，这点钱可能不算什么，但是对于布里亚特、图瓦这些偏远地区的居民来说，这笔钱就是天文数字，相当于他们一辈子的总收入。这种赤裸裸的物质诱惑，对于经济凋敝地区的人来说，几乎是无法拒绝的。可是钱再多，命只有一条。随着前线惨重伤亡的消息不断传回国内，傻子也知道去了就是送死。自愿招募的兵员正面临彻底枯竭。为了填补前线那个永远填不满的黑洞，俄罗斯国防部联合地方行政部门搞起了定向，在城市里首当其冲的就是那些外来移民。针对中亚、非洲以及南美洲移民的突击搜查，现在已经呈现几何级数的增长。警察直接冲进宿舍、工厂、外卖站点，把这些人的身份证件全部没收，然后甩出一张军事合同，告诉他们，要么签字去乌克兰，要么马上抓进监狱，或者立刻遣返。从2022年到现在，已经有超过2.7万名外国籍人员被这种黑社会一样的手段绑上了战车，稀里糊涂的就被送上了前线。为了征兵，莫斯科的征兵中心公然发布虚假广告，打着高薪招聘的幌子，说前线需要人道主义卡车司机，需要后方工事建筑工，绝对不需要上前线打仗。结果呢，等这些人一签完字，当场翻脸，直接打包塞进莫斯科州的阿瓦加德训练中心，强行分配战斗任务，直接编入前线突击队。招募新兵之后，第二步就是速成训练。在正常的现代军事体系中，要培养一名合格的步兵，光是体能、射击、战术协同、战伤救护，至少需要好几个月的系统化训练。但在俄军前线极度缺人的情况下，什么军事常识、什么战术素养，通通见鬼去了。新兵的训练周期被压缩到了1周，甚至极端的只有3天。根据莫斯科军区的观察员报告，新兵在本土的训练中心通常只能摸几次枪，进行极其基础的射击训练，然后就被直接塞上火车，运往乌克兰被占领土的所谓2级整备营。由于俄罗斯国防工业官僚体制的严重滞后，在这些训练中心里，甚至连最基本的 AK 步枪都不够发，很多人拿到的都是生锈的破铜烂铁。负责训练的教官大多数都是没上过前线的后方退役老兵，他们不仅教不了应对无人机和电子战的现代战术，甚至还会给新兵灌输一种极其冷漠的观念：新兵不需要学什么高级战术，反正你们很快就会死。
消耗光了，自然会有下一批来填坑。在经历了几天形同虚设的培训后，就进入第3步上前线。大多数的新兵都会被编入那些非正规的风暴 C 部队，或者是用中老年人拼凑起来的后备营。比如在达纳斯坦招募的那些兵，入伍前连最基本的体检都没有，哪怕你患有重病，也照样强行拉走，穿着完全不合身的退役军服，拿着生锈的武器，集结不到7天就被一脚踹向了前线。这个时候，真正残酷的地狱才刚刚向他们敞开大门。当这些毫无防护能力、连找掩体都不会的新兵搭乘着毫无装甲保护的运兵车，或者干脆就是徒步行军前往前线时，他们的命运其实就已经注定了。在天空中，乌军全天候巡逻的侦察无人机早就把他们的行踪锁定得死死的。因为俄军在战术单位上极度缺乏便携式电子干扰器，这些新兵在行军途中，在连一个乌军士兵的影子都没看到，连枪栓都没来得及拉一下的时候，就会被乌军精准引导的 FPV 自杀式无人机或者是集束火炮成批成批的消灭在旷野上，简直就像是在打移动的火把子。而那些命大、侥幸抵达最前线零地带的新兵，等待他们的则是更深沉的绝望。在没有任何防空掩护、没有任何坚固工事的废墟里，头顶是漫天飞舞、发出恐怖尖笑声的穿越机，这些新兵完全不知道该怎么躲。在极度的恐慌中，他们的平均存活时间只有可怜的20到35分钟，随后变化为一具具尸体，彻底沦为这场侵略战争的无名耗材。火力军作为一直密切关注这场战争的观察者，看着这些每天都在真实发生的惨剧，不禁要问：为什么会这样？新兵在战场上的急速消亡，真的仅仅是因为装备不够用吗？绝对不是，这是现代空地一体战术的降维打击，与俄军内部腐朽透顶的体制积弊共同酿成的必然结果。现代战争最大的变革就是无人机的出现，让战场实现了绝对的透明。乌克兰凭借着创新能力和战术灵活性，在战线前沿部署了数以万计的侦察无人机、投弹无人机以及 FPV 自杀式穿越机。在乌军的高空视野下，传统的隐蔽、伪装和徒步行军已经变成一个彻头彻尾的笑话。如果是经验丰富的老兵，在听到无人机的风鸣时，懂得如何利用复杂的微地形进行规避，懂得使用战术电台、呼叫机方干扰设备进行协同。但是那些速成的新兵懂什么？他们什么都没学过，在极度恐惧的支配下，他们往往会在开阔地带盲目的堕落。这在无人机操作员眼里，简直就是最完美的猎物。其次是俄军高层那种丧心病狂的肉身突击战术。为了保存那些所剩无几的坦克和装甲车，俄军指挥官在战术上搞出了这种极其反人类的操作。根据英国皇家联合军种国防研究所的深度评估报告，俄军高层直接把这些缺乏训练的新兵定义为可支配步兵，说白了就是一次性耗材。在实际的冲锋中，指挥官把新兵分成4到5人的密集小组，不给重火力掩护，不给装甲支援，直接拔出枪指着他们，命令他们不顾一切伤亡的向乌军固若金汤的防御工事发起正面冲击。这种战术的目的只有一个，就是用新兵的肉体去消耗乌军的子弹，去试探乌军的火力点，去排雷。面对这种必死的冲锋，是个正常人都会崩溃。新兵在战壕中极易发生溃退。为了防止防线雪崩，俄军高层直接把2战时期那一套搬了出来，在前线制度化的部署了督战队。在乌克兰前线充当督战队的通常是车臣卡德罗夫的武装，或者是俄罗斯国防部直属的特种安全部队。这些装备精良的督战队从来不上第一线拼命，他们驻扎在步兵后方2-3公里的地方，被莫斯科授予了绝对的生杀大权。只要前线的新兵敢退缩，敢拒绝发起自杀式强攻，或者私自往后撤，督战队立刻就会使用致命暴力，轻则残酷殴打，重则直接就地枪决。在绝望之中，这些新兵最好的选择就是向乌克兰军队投降。除了以上这些，俄军还有一个令人发指的双轨保留战术。为了尽可能保住这些残存的职业军官和特种部队，俄军指挥体系发明了一套丧尽天良的玩法。在这个体系下，那些毫无经验的新兵、负罪的囚犯还有外籍雇佣兵顶在最前面的第一线和第2线，专门负责去执行必死的冲锋，而那些真正有战斗力的老兵和精锐则躲在后方的坚固掩体里。只有当新兵用自己的肉身踩爆乌军的地雷，耗光乌军阵地上的炮弹和无人机，并且侥幸在防线上撕开一个小缺口的时候，后方的老兵和精锐才会出动，在装甲车的掩护下冲上去占领阵地，然后迅速撤回后方安全区。这就是拿新兵当防弹衣，也是新兵进去20分钟就集体阵亡的终极秘密。俄军之所以这样做，主要原因就是前线缺人，为了维持战线，只能强硬地把新兵派往前线，这就会造成一个死循环。截至2026年春季，俄罗斯全国的合同兵招募率同比暴跌了将近1/3。第一季度的日军签约人数从往年的1200人直接萎缩到了800人左右。因为人力资源的严重失血，前线一旦出现缺口，指挥官手里根本没有预备队，也没有任何弹性空间去培训新兵，
只能把刚签合同没几天的生瓜蛋子直接填进防线，于是就形成了训练匮乏、急速阵亡、防线缺人、强制速成补充这样一种让人窒息的恶性循环。说到这儿就有一个问题，俄军新兵混得这么惨，老兵去哪儿了？对于这个问题，火力军可以告诉大家，俄罗斯在战争爆发前引以为傲的职业军人、经验丰富的老兵，以及那些声名显赫的精锐编队，绝大部分已经在这场残酷的消耗战中灰飞烟灭了。在2022年2月初起，俄罗斯把压箱底的19万最精锐合同兵以及职业士官全都梭哈了。结果呢，在第一年试图闪击基辅的狂妄行动中，在乌克兰军民的顽强阻击下，这支常被入侵集群遭遇了毁灭性的打击，基层军官和专业军士几乎损失殆尽。同时，在战争前2年承担了最血腥巷战任务的顿巴斯亲俄地方武装也已经被彻底打残。在经历了令人发指的乌查别拉网式强抓壮丁之后，那些原本还有点战斗经验的当地煤矿工人、分体主义老兵基本上已经死绝了。到了2023年初，这些一度给乌军造成很大麻烦的武装建制已经彻底消失，残余的人员直接被俄罗斯正规军吞并，原本的战术岗位全部由俄罗斯本土来的动员兵和囚犯填补，战斗地可以说是一落千丈。那些曾经被吹上天的精锐部队，俄罗斯空降兵、海军陆战队，还有格鲁乌的特种部队，在残酷的堑壕战中同样经历了结构性的重创。这些本来应该用来执行快速反应和敌后渗透的高级兵种，硬生生被俄军高层当成普通步兵去打阵地战，结果就是人员不可逆的惨重失血。比如俄罗斯空降兵第331空降团在基辅和巴赫穆特的绞肉机里，人员换了一波又一波，损失率高达50%以上，现在早就失去了机动性，被扔在顿巴斯和扎波罗热的战壕里当高级天线兵。再比如海军步兵第155旅，在弗勒达那场灾难性的攻坚战中，被乌军像打火机一样按在地上摩擦，建制被彻底打空，然后重组重建的次数居然高达8次以上。原本那些擅长抢滩登陆的专业士官早死光了，现在的155旅里面全是被抓来的动员兵，战术素养烂到了极点，因为长期遭受重创，部队纪律已经完全崩溃。还有格鲁乌特种部队，最初部署到乌克兰的900名顶尖特战队员，打到现在居然只剩下125人，还能保持战斗力。精锐部队都那么惨了，普通的老兵就更别说了。加上双轨保留战术，导致了大量老兵精神崩溃。根据普京签署的第647号总统令，只要没缺胳膊少腿，所有老兵和合同兵都不允许退役，必须死磕到底。那些从2022年一路杀到现在的幸存者，在没有轮换、天天挨炸的地狱里，大规模爆发了创伤后应激障碍、酗酒、抑郁在营地里疯狂蔓延。他们对那些坐在后方的高层军官充满了刻骨铭心的仇恨，甚至开始出现集体抗命，成了一个随时可能引爆的兵变火药桶。为了安抚这些处于暴走边缘的老兵，克里姆林宫在2024年搞了一个叫英雄时代的政治秀。这项目标榜通过系统化培训，将立功的老兵、退役战斗英雄直接提拔为地方市长、州长、国企高管乃至杜马议员，试图给他们画一个巨大的升官发财饼。只是现实是残酷的，这些带着严重心理创伤、满身戾气的老兵，刚一涉足政坛，就遭到了俄罗斯地方既得利益集团的疯狂排斥。原来计划送150人进议会，现在指标被砍到了可怜的30人。那些地方上的贪官污吏私下里大骂，说这些老兵根本不受控制。比如那个被安排去当市长的退役狙击手尼基塔·戈雷洛夫，在履职后就开始硬刚地方上的贪腐丑闻。地方官僚集团随后试图动用行政手段将戈雷洛夫强行重新发配回前线步兵营，激起了当地民众集会抗议，闹出了一场天大的政治笑话。总的来说，新兵存活20分钟10天急速战死，这不仅仅是数字，这是乌俄战场上血淋淋的现实缩影，更是俄罗斯这个庞大却腐朽的国家战争机器在面对乌克兰空地一体的高科技保卫战时所陷入的结构性困境。火力军想说，普京政权试图用源源不断的新兵作为一次性耗材，去填补战术上的无能，去维持前线那微不足道的推进，但这其实是在透支俄罗斯整个国家民族的未来。这种极度压榨底层人口、摧毁国家劳动力根基的病态机制，正在把俄罗斯推向万劫不复的深渊。而另一边，乌克兰军民凭借着坚定的保家卫国信念，凭借着对现代无人机战术的创新应用，硬生生地扛住了这台血肉绞肉机的冲击。俄罗斯这台生锈的战争机器到底还能苟延残喘多久？让我们拭目以待。好了，本期视频到这儿就结束了。大家觉得俄罗斯新兵还有没有出路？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大家一起讨论。最后不要忘记点赞关注，我是火力军，下期见。好的，各位观众朋友们，我们频道一直在聊真实的军事资讯和武器装备，后台也经常有朋友问，有没有值得推荐的入门级模型？
今天就和大家分享一款近期接触到的产品。首先，它的外形还原度做得相当不错，比例准确，武器上的一些关键细节和标识也都有体现，材质也说得过去，拿在手上有不错的分量感。其次，它具备一定的可动性，对于理解基础操作原理有一定帮助，让它不仅是个静态摆件。综合它的做工和可玩性来看，价格确实比较亲民。对于想入门模型收藏，或者单纯想在桌上贴一个摆件的朋友来说，是一个性价比很高的选择。商品链接已经给你们上了，感兴趣的朋友可以自行了解。